人走到新方向。记者李俊勇、王泽台报道。2018的秋日狂想演唱会十月下旬在台中圆满户外剧场开场，卡斯请来不少知名的歌手，包括美声著名的林育群、实力唱将朱丽静，还有创作才女袁咏琳，跟今年入围金曲奖最佳男歌手的宋念宇等人轮番登台，压轴则是金曲歌王萧敬腾。我们的爱浓厚高亢的嗓音深情开唱，萧敬腾刚结束小巨蛋个人演唱会，歌迷还在意犹未尽。这位金曲歌王紧接着十月台中户外飙唱，压轴之前，林育群、朱丽静和袁咏琳、宋念宇多位唱将型歌手将轮番上阵，展现实力唱功。和秋天转凉之际，选定台中户外圆满剧场2018秋日狂想演唱会，今年十月要让中台湾听众一饱耳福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业界唯一。